好，继续来关心，这是桃园发生了杀妻命案，这是知名的航空公司的座舱长50岁的这位呢，好遭到了先生来杀害，嫌犯就是他55岁的先生，两人当时在谈离婚，但是一言不合之下，这名先生竟然动手来把太太给勒毙，接着还打电话跟好朋友说出事情了，下辈子再见，要诀别。好，朋友听到之后马上发现事情有异，赶快报警处理，直到警消上门，他还扬言说要这个挥刀自残，但是只有轻微的划伤而已。根据警方的调查呢，这对夫妻两个人结婚了20多年时间，并没有生下子女，但是男方曾经做过好多种生意，比如说开眼镜店啊，后来还跑去当过保全，但是由于上千万元的财务纠纷，加上还一次骗了上百万元，双方早就不睦，好，因此呢发生了不和，已经分居了一阵子了。死者的舅舅就说，男子在3个月前就曾经口出狂言说要把太太给杀了，如今还真的发生悲剧。好，另外呢，这个被勒毙的简姓女子在同事眼中是好学姐，常常跟大家一起出国玩，跟詹姓男子结婚20多年，但是因为丈夫的生意一直失败，没有想到现在发生了这样的事情。最新消息，台北市的明水路下午发生了意外事件，就是两名工人在进行洗窗作业的时候，平台突然倾斜。娱乐话题还要看到是亚洲天团五月天打造人生无限公司世界巡回演唱会，在6号的晚间迎接了最终场了，花了将近2年时间，跑遍了55个城市，演唱会几乎是场场爆满。主唱阿信不但在台上感谢歌迷对他们的支持，还加码在网络直播1个小时，吸引了超过48万人次来抢看，最后更是送上了新版的干杯 MV， 记录巡演的点点滴滴。另外，今年的金球奖颁奖典礼正式揭晓了，相较于过往呢，这届的金球奖也多了很多的种族多元色彩，许多非白人主流的电影题材都是发光发热，其中呢，演出电影《疯狂亚洲富豪》的女星杨紫琼，以及首位入围金球奖的台裔美国女星吴铁敏现身红毯，马上吸引了全场目光。好，今年的主持人之一呢，是由韩裔的加拿大籍女星吴珊卓来担任，也是史上首位亚裔金球奖主持人。出道22年时间，欧汉先首度接下了电影男主角，演艺工作总算又重新回到台湾。其实从2014年婚后呢，除了要做好这个奶爸的工作，辞去了综艺大热门，手上的节目只剩下一档大陆主持。好，虽然想以家庭为重，但是被吴宗宪邀约再回到综艺节目，他也坦言不排斥。还我母语运动30周年，当年人们为了要争取客家族群的言语权，走上街头，社会开始凝聚族群意识，客家文学跟艺术作品是越来越多了，包含后来的戏剧、电影等等。除了对社会的关怀与批判，还包括对乡土的情感与认同。近年客家文学更掀起了一股文艺复兴，形式上从诗、小说到散文都有，题材上面新生代作家从日常生活的客家美食到土地正义、劳工权益等社会议题，甚至是乡野传说改编的科幻故事，越来越多元。文学作品还输出国外，不少日本的读者慕名来台，指名要吃的美食就是客家小炒配上啤酒。